叮叮叮叮 LATOJA 婴儿针。好，现在教你们怎么用。它是有八瓶的婴儿精华，八瓶片的那个阻隔面膜。好，现在我教你们怎么用。刚开始呢，第一步我们先要用适合的，而且是没有太多功效性的那个爽肤水，就是 toner。OK， 我们会比较建议就是用这一瓶。这一瓶 toner 呢，它是日本的品牌，是在莎莎可以买到的，它是薏米水。薏米水可以它不会说很保湿，但是它呢就是镇定我们皮肤的温度，降温，而且让我们皮肤镇定的状态下 pH balance 的状态下，我们皮肤你让它去做工的时候，它可以达到很好的效果。就拿少量的 OK， 先涂在脸，看我的眉毛，我的眉毛还没有补色，所以很不美。等那个妆后的那个 Rachel 来帮我补色。OK， 这个薏米水呢，通常我们可以擦就是两次到三次。稍微按摩一下，让就是这个薏米水渗透进皮肤，让表皮的皮肤啊，稍微是有足够那个水分。我们擦上那个婴儿精华，这样的效果会比较好的。好，颈下也是可以涂一涂。我们要顾我们的就是保养脸部颈项和眼睛，双眼都是很重要的，这个都是可以看出女人的那个真实年龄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就拿一瓶的 OK LATOJA 婴儿精华。一，不懂你们能不能看到，就是会不会开它的瓶盖，就是你注意看它的瓶盖，它是会有一个箭头的，看到吗？这个箭头它的反方向是会有一个两条线。OK， OK， 现在我们就从箭头这个方向。拿上来，箭头这个方向，对，这个拿上来 ，OK， 扯断它，扯断它了，好的，就开起来。看起来了，里面还有一个灰色的瓶盖的，这个是防它的空气，就是会有空气跑进去，或者是它的成分会氧化。为什么它用褐色的这个瓶盖？褐色瓶盖是其实是医用的，医用是因为它的分子真的是很纯很天然，而且分子是极小的高分子产品，所以它效果会来得很好，就是渗透进我们皮肤基底层，帮我们做一个修复。会有很多顾客，会有很多顾客看我们就是分享的产品，就说，我看就是如果婴儿针是正品的话，就是可以用一个方式去 test 这个是不是正品。我就以这样倒反倒的方式，就是它不会漏，它就是正品。其实不是的，不能完全靠这个方式。因为是说它倒了不漏呢，是因为它的水分子很小，水分子很小，而且就是它很浓稠很浓密的那个成分，
但是呢，如果有一些顾客他们一开瓶盖的时候，他们不小心就是手指碰到了，其实还是会进空气的，手指碰到了还是会漏的 ，OK， 或者是敲打到，敲打到它也是一样会漏的，所以不建议就是你一要用这个方式来试看这个产品是真是假。最主要就是最100%你能 test 到这个产品是真是假呢，我是建议您拿这个你买的这个盒子外包装，这里是有那个防伪验证码的，这个防伪验证码那个涂层刮开灰色那边，你就可以在我们的微信官网找得到我们的那个就是打那个号码下去，防伪码下去，你就能找到，它会显示那这个是不是正品啊，这个是不是我们公司出产的产品 ，OK， 好，还有就是我们一打开那个精华，这个阻隔面膜一定要配搭来用。这个阻隔面膜呢，我建议大家要比较快，手脚要比较快的时候，你们先把这个面膜撕开来 ，OK， 撕开了，放在一边 ，OK， 把刚才这个婴儿精华。倒在脸，不建议倒在手，直接敲打在脸好了。本人呢是有很严重的那个黑眼圈，以前满脸都是长痘痘的，本身是美容师啦，为什么会进入做美容这一行，也是因为以前十多岁的时候太爱美，就托朋友还是什么的，听什么产品好用就去买，就是有用到一些产品是化学激素成分很高，就是 chemical 还有就是水银成分的，所以导致整脸是长那个脓疮，就是 acne， 然后你还会看到还是有一些 scar 疤痕的，就是有那个凹凸洞。涂抹均匀就好，不需要按摩到它吸收哈。眼睛部位都是可以涂抹的，因为我们成分，我们LATOJA的成分都是纯天然的，没有什么味道，水质也是透明的，透明质。用完整瓶啊，不需要留啊，因为如果你只是用徒手就是按摩到它吸收的话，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徒手按摩的时候呢，是因为我们手啊，手掌就是和空气还有脸颊就是会有摩擦，摩擦的时候其实是产品会稍许会有一些氧化，所以我们是建议就是我们这个面膜呢，婴儿针面膜，它是配搭这个婴儿针的效果真的很好，你一次你可以看到皮肤就是美白亮嫩。为什么叫婴儿针 BB 针呢？因为你用一次你会看到你皮肤就是会变得很细嫩，而且毛孔是会很幼，凹凸洞很明显，还有就是疤痕痘印都会很明显，还有一种就是斑，长斑的皮肤 pigmentation 的皮肤，它们是一些是干性缺水才长斑的，不是油性皮肤，是建议就是用婴儿针，很快的会看到那个改善。好啦，看到吗？它面膜是会有两层的，因为我们的婴儿针面膜还是蚕丝面膜，它是特别的薄，特别的薄的话它吸收会很好。但是我们先不要白色的洞洞，这个白纸啊不要撕掉哦，
就是你撕掉的太薄，等下你贴的时候很不好贴。我们直接就是放在脸颊，看到我吗？放脸颊，把眼睛、鼻子、嘴巴的洞洞口稍微对准。好了，我们再把这个白色的保护层给撕掉。没得看镜子了，就是看这个镜头，好狼狈啊！本人呢鼻子特别的小，所以面膜都是要稍微折起来，脸也很小哦，所以通常面膜都是会比较大片。需要拉得很好，这边有两个小小的拉扯，这个我通常都会撕掉它，因为不然的话这里会不贴。只要不要太皱就好了。看到了吗？好，再来我们这一包面膜呢，你们有看到吗？它是有就是在上面，清楚了，22g 的这个阻隔液体，我们不要浪费，就是adjust 好你的这个面膜，你直接就是把这个液体呢，就是均匀的倒涂抹在脸，过后就 OK 了。